科勒的台下盆，然后这些龙头也全部都是升级，然后包括这个 Scan Sliding。但是呢 Toll Brothers 因为它的电路升级已经是含在价格里面了，所以比如说你想在这里加一个灯的话，有可能是加不了。你可以 make 一个 offer， 但我感觉是比较困难。如果它 pass 这个 deadline 的话，这是真的很难加的。尤其是它 drywall 上去之后，你可能根本就没有办法再加这个 Scan Sliding。应该是科勒的马桶，科勒有一段时间它是供应链有问题，很多建商 switch to Moen， 但现在好像他们又好一些，所以是科勒的加高的马桶 Comfort High 的提高的 ，OK。然后这些地面的话，当然全部都是升级，标配的话就是17×17的地砖，然后加普通的地毯。然后进来这个户型是带一个 Next Gen 的，叫 Next 或者叫 Gen Suite，Next Gen 是莱纳的专有的，是带商标的。它 Gen Suite 意思就是说它里面是一个房中房，然后我们看到这个进来的话，我们看到这个门套嘛，这个门套其实如果你升级成 Gen Suite， 它不是标配 Gen Suite， 如果升级成房中房的话，这边会给一个门。如果不升级的话，那传统的就是这个门框可能就进来之后，这堵墙就没有了，这堵墙就是变大，这整个这开口就变大，就是这边会有一个，你可以做 office 也好，或者娱乐房啊，或者是健身房都可以。过来的话，像这边我们看到这是它的卫生间，像这些的无框的玻璃都很漂亮，这都很漂亮，都升到顶的瓷砖。标配的话，6×6的方砖加2×2的小的地砖。那你看，包括这边又是矮的这个 vanity， 这升级的石头，这石头挺漂亮的。如果没有升级成 Gen Suite 标配的话，这堵墙是封掉的。卫生间的进门就会在这里，会是在这里，因为这里就没有必要开门了嘛，因为这个房间的门是在这边嘛，所以它为了保证套房的话，所以它门需要开在这边。那升级成 Suite Gen 的话，那你的主门其实是在那边，所以呢，它只要进来，整个就是一个套房的概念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楼的卧室，很大的1楼的卧室还是面积蛮大的。我个人是蛮喜欢 Toll Brothers 的 floor plan 哈，因为它的 floor plan 呢是给我们打印出来整个卧室的大小。像这个卧室的话，就是差不多12×9×12尺，那基本上就是有接近是4米乘3.6米这样的感觉，那这是蛮舒服的。我看到 Scan Sliding， 这些 Scan Sliding 都是，我觉得就是只是在样板房看看而已哈。那个 Production Home 都是没有的了，虽然你可以做额外的申请，但我感觉蛮难批的。这4个筒灯是有的，但是它样板房这边没有做一个junction box， 但是它其实交屋标准里面是送一个 junction box， 所以这边你可以挂一个吊灯。我觉得还是不错的，挂个吊灯的话，就是可以给房子多一些 character， 对不对？因为筒灯的话，像工业风一样标配，就是大家都是这样，没有任何的 character。那你挂一个这个吊灯的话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不同的喜好来增加一些个人特色。floating 的床边柜也是没有的，是后期做的，我个人还是蛮喜欢的。这样的话就没有死角。比较节省地方，然后上面一个 Scan Slide， 下来的话，它这边也不用占 space， 可以放一个台灯，所以它这边就能够放一个绿植了，还能放一个蜡烛。好，然后我们看到，如果做 Suite Gen 的话，那这边就是一个小的 Flex Room，12×10×7，那差不多就是3.6米乘3米这样子，多一点点。但其实我感觉不用做这个房中房会更好，因为它这边开口会更大一点，整个更开阔一点，因为它这边可能是做了 built-in 的这种 cabinet， 然后整个是做黑色的处理，就感觉这个房间其实有些压抑的。然后它这边还有灯，然后再有这个，你看做了一个吊灯，所以整个感觉就是比较压抑。这么多装饰，很满，我个人会觉得就标配就挺好的，因为标配也不损失任何的房间。反而楼底下还多了一个功能的区域。其实最近我看我个人非常喜欢一个设计师在 YouTube 上哈，他是说，因为现在是非常流行这种开放式的空间嘛，但其实我们慢慢的发现，还是有很多人是需要一些区间上的分隔的，并不是整个开放式的空间能满足所有人要求。
其实慢慢的trend我们会发现，这种带分隔的这种房间也是慢慢的回到我们的 floor plan 设计中间。所以像刚才那种 flex room 的话，其实很好，可以做一个小朋友玩的空间啊，做一个 home office 啊，都可以。非常漂亮的楼梯啊，一个玄关进来，这个吊灯。1楼是1房1.5卫，2楼就是4房，还带一个 loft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这几个客卧，像这客卧也很大，非常舒服。然后我们看到它的床分2段式的，你看底下开窗那这也是增加建商的成本了，但是这样的话就能提高房子的明亮度。2楼就是9尺的层高，但是每个卧室我们看到还是带4个筒灯加一个 ceiling fan。过来卫生间，每个房间都是带自己的套房。然后这些呢，当然是升级了，你升级成了步入式的淋浴啊，标配的话应该就是浴缸。然后包括这个带波浪形的砖，然后是这种做成 stack 的，没有交错的铺，我觉得还是很现代的，我个人很喜欢的。台面同样，它每一个台面都很矮，它除了主卧是成人的高度，其余的都是小孩的高度。然后地面的话，它这边选择的是这种做vinyl plank 防水地板的处理，没有做地毯或者是砖。然后后面的背景墙，这是男孩子的房间。这个房间的大小是12乘12尺，还是蛮大的。这种大小的客卧，我觉得是刚刚好的。然后我们看到它的整个这个墙其实是做了一些设计的，它这个是这种做的那个木头的装饰墙木板，然后呢这边里面是油漆成这种黑色，看上去就像大的这种石头铺在上面一样，很漂亮。这个我还是蛮喜欢。好，我们进来看到另外2个客卧，首先是一个公主房。哇，这公主房是更大啊！公主房更大，14尺3乘以12尺9，那这个就是有差不多16、17个平米了。然后你看，它其实看着还小一点，因为它打了一排这种 built-in 的柜子，不然的话就会更大。然后我们看到它有一个小的 walk-in closet， 像这种 closet 的话，也可以做一个 organizer， 或者不做当然也可以。好，然后我们看到它这边的话是它的一个卫生间，这是标配的，这是标配的浴缸。但是这些砖呢，你看这些都是天然的石头，这些砖都很贵啊，做成这样的非常贵，人工也很贵，然后材料很贵。然后这个 glass door 的 enclosure 标配是没有的，我觉得还是没有这个比较好，因为有小孩的话，给他洗澡的话，就玻璃嘛，挡住爸妈2个人一起给他弄的那个地方，其实做浴帘会比较好。但如果是成年人的话，好像这样是比较好看一点，或者是大孩子的话 ，OK。好，然后我们看到另外一间房间啊，另外一间房间它是布置成了办公室，12尺乘10尺吧，稍微小一点啊，3.6米乘3.2米这样子。那也是够用的。其实这几个客卧我感觉都是蛮大的，我都是蛮喜欢的。这个户型的客卧的面积我觉得还是不错，3570多尺的一个总面积，能够给到5房5.5卫加一个 loft， 再加一个书房。如果多一个这样 junction box 的话，你看我们每一个房间都会根据不同的人住在里面，我们可以给它定一个小的主题，对不对？会让孩子自己去挑一个他自己喜欢的灯。你看这主卧就很舒服，对不对？但其实标配的主卧室只是到这个门框这边就没有了哈。大部分的房子现在你可以买到的其实是不能够再选这个，他们叫 retreat room 的。但是如果你选后面几期的话，他们还没有开盘的话，那你是可以选的。你多了这个 retreat 的主卧，看上去特别漂亮。它等于是又多了一个主卧，这个是差不多200尺，但主卧其实也我觉得也就差不多250尺，可能这边有20个平方，那边25个平方，就差不多是这样。主卧它在面积上是18尺6乘16尺，那这样的话就是5米多乘5米这样子。那么这个 retreat 的话又是多了差不多20个平米，那一下子主卧就变成有40多个平米，就很舒服了。如果要做这个 retreat 的话，价格大概是7、8万块钱这样子。那这边还是做一个这种灯，是这种 RH 风格的灯啊，
现在真的是很多人选，非常多人选，但是我个人不是特别喜欢这个黑色，我喜欢金色一点的感觉啊。然后这个房子的这种感觉是设计师用的黑色的元素比较多，然后配上这种感觉灯用了很多，然后包括这些竹帘的话，他们是很喜欢这些竹帘。然后我跟他拉了一下哈，这个竹帘的，你看这竹帘的质感是非常好，非常好。这个竹帘的话，可能一幅就是一两千块钱吧。在美国做窗帘真的是很贵。然后我们看到，你看它主卧是双台盆，然后高度就是到了成人的高度，然后这个当然是和底下的厨房的台面相呼应，黑色的这种 granite， 然后标配的单个的浴缸，但水龙头全部都是选配，包括这个 frame 的 mirror 也是选配。然后其实我也是非常建议大家能够选 frame 的 mirror， 也是给房子增加很多 character 嘛，因为我们买的都是这种 mass production 的 home， 对吧？都是批量生产的，其实大部分房子都没有太多的个性。那我们当然是可以通过后期的家具来做，其实后期家具很重要，软装部分是非常能够彰显个性的。其实房子的调性很多也是软装来体现的，当然硬装我们打底的部分其实也蛮重要的，像卫生间的话，其实就没有太多的家具，那完全就是靠这些东西。那你做一个 frame 的 mirror 的话，第一个是其实比较好看一点，比那种无框的要好看。第二个呢，以后你想换的话也容易一点，因为 frame 的 mirror 是这样钉上去的。如果做 frameless mirror， 它是粘在后面 drywall 的，你把它 frameless 拆下来之后，整个 drywall 就废了啊。这个马桶间的话也是带采光和通风的，而且比较大。挺好的。哇，这个视频真的拍了好久啊！可是我看到细节我又很想讲，不讲又不行。Toblerone 的另外一个就是它每一个样板房都会做非常漂亮的 walk-in closet， 但 walk-in closet 的精髓其实并不是这个面板，其实这个面板其实大家都差不多选这种普通，这是标配的面板，就是你在外面做 walk-in closet 的话，这种就是最普通的，就不用加钱的。但是精髓其实是灯和这个玻璃，你看它这个玻璃上面还有这种纹路，它把灯放在最后面打出来真的很漂亮。但即使如果你选没有纹路的玻璃，就是只是玻璃然后打灯也就非常好看了。记住就是说一定要灯，最好是预算够的话每个 cabin 都做灯，这效果就是完全不一样。你看做灯的和没有做灯的，你看真的是完全不一样。你看这边是没做灯，这边是做灯，档次真的是一下子就上去了。shower 这个他花很多钱来做了这个背景墙，那这个也是因人而异啊。其实不做也可以，我觉得光是这种12乘24种砖铺过去很漂亮。但是他为了来做一个 focal point， 对不对？他觉得你这个 shower 进来，他就想让大家觉得哇。对着这堵墙看的话也是很可以，反正都是给大家不同的一些 idea， 希望能够激发出大家一些灵感。我觉得看样板间最有意思就在这边，并不是说我要拷贝样板间，只是补充吸收一些很多知识，让自己在装修自己的房间的时候多一些 idea。因为很多时候大家会觉得，比如说去到设计中心，设计师给大家一些选择，我们会觉得我不知道，我不敢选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这选出来会是怎么样。像包括这种砖，其实我自己个人在装修我之前的一套房子 Temple City 房子的时候，我们选的是白色的。那我看过，因为我知道很漂亮，因为我看过人家样板房有设计师用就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选的是白色，它这边是灰色，所以我就不怕。那大家看样板房的时候，我建议大家还是要多看样板房，特别是在买房子的时候，就是一直看。然后如果大家没有时间的话，所以可以请到我们，对不对？我们会把我们看过的房子的一些经验来告诉给你们，然后你们不一定需要来听我们的，但至少可以有一个意见做参考。而且这种知识的话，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已经是在我们脑海里了，我们并不需要怎么样去想或者怎么样，因为这是平时的积累。我基本上每1-2天就会发一套房源，可是我自己看过的可能远远要多于我每天发布的。那我1年下来最起码也看过上千套的房源，在我脑子里很多东西，我只要看到一个 sample， 我就知道它成品会是怎么样。所以这个我觉得也是一个隐性的价值，你们hire我们做你们的 agent， 尤其是 buyers agent， 是不用花钱的，对不对？是免费的。那这种服务我觉得还是蛮好的。好吧，那这个房子我们就拍到这边。我们总结一下 ，Sagewood 5房5.5卫2车位车库，3572尺，最多如果你加上Conservatory Room 和加上2楼的 Retreat 的话，可以达到接近4000尺的这样一个面积，但是这是理论上可行的，实际可不可行要看你选择 lot。
现在的价格是它是有2个地块可以买的，一个是219万5千，另外一个是219万9千，所以基本上就是220万。然后现在买的话，建商会送太阳能，刚才我没说到，他会送太阳能，送一个5000瓦的太阳能，然后呢还有送7万5千块钱的建商升级，你可以用来做任何的事情，甚至可以用来减房价，也可以用到在设计中心做这个 design credit 来用。好吧，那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。